振兴五倍券即将在10月8号上路使用了，不少县市政府都先祭出加码要来抢商机。像是屏东，除了推出抽奖的活动之外呢，更推出了旅游补助，从10月1号开始，平日到屏东旅游就可以享有1000元的住宿优惠，预计释出18000个房间提供申请，希望刺激消费，让观光旅宿业者在疫情期间重创的业绩多少能够得到一些补偿。直奔五倍券开始可以在超商预约，而观光旅宿业者也准备好了。饭店就在沙滩边，可以悠闲看海，也能就近戏水。很多人来垦丁会选择住这间饭店，接下来使用五倍券来住宿，可以省些餐费。可以到夏都享有2个住宿餐的一个优惠，或者中式套餐的一个优惠。用五倍券订房有好康可以拿的，垦丁地区有好几间，像这一间有不少亲子游憩设施的饭店，也是不少人来垦丁的首选。这次也有优惠方案。振兴五倍券上路，垦丁优博度假村推出五倍券，享餐饮消费满千送百，超值优惠。还有比较靠近船帆石，位于山坡上的另外这间饭店，除了餐饮优惠，还能抽奖。十五倍券的消费呢，来我们垦丁芙蓉入住可以参加抽奖哦。那么这个奖项是，当然是最大奖项是 Villa 晚上一晚。除了饭店，还有民宿都抢搭五倍券商机。屏东县府特别推出旅游补助，从10月1号起，平日到屏东旅游能享有住宿优惠，将会提供18000个房间来供申请。这项活动，民众只要自由行的部分，将会提供1000元的住宿优惠。目前已经超过550间的民宿参与，希望借由好礼加码、折扣优惠，多吸来一些游客，让疫情期间重创的观光旅宿业能够冲出高业绩。华视新闻邱俊平、许富杰，屏东报道。是你的。